1月15日是演员小桃红的生日，一组主题为彩虹桃的九连拍写真提前曝光。桃红身着抹胸连衣裙，一改往日熟女之姿，以9种不同表情展纯净自然之美，或妩媚或俏皮，眼波流转，萌态十足。多年来，陶虹以特有的可爱笑容、扎实质朴的演技和超强的亲和力，赢得了千万观众的心。其实陶虹长得很精致，典型的瓜子脸、饱满的额头、明丽的大眼睛、翘翘的鼻子，她迷人的笑容和深陷的酒窝令很多观众都难以忘怀。荧幕上她把人物演得扎实又深刻，私下性格却亲切爽朗，也正因为如此才造就了今天的陶虹。凭缘越好，朝朝万里，一对鸳鸯水里戏，缘越高，朝你上。